今天呢，咱们来演练接收器点动加自保的这个控制电路。也就是说呢，一台接收器它既可以点动，也可以自保。当然了，这需要用到两个按钮，一个是它的自保的启动按钮，一个是它的点动的启动按钮。啊，咱们呢，先来画图。依然呢，先画它的停止按钮。再画它的自保的启动按钮，先把它的自保电路给它画出来。这就是一个自保电路。然后呢，咱们给它加一个点动，点动呢，同时给它并一个点动的按钮。在这个敞开，那怎么实现它的点动？点动呢？点动的时候呢，首先呢，要想实现点动，必须呢，就是说在点动的同时，要断开它的自保，也就是说，在它的自保线这儿加一个长臂点，加一个按钮的长臂点，点动按钮长臂点。好，咱们给它加上符号，按住。SB 停止按钮，这是自保的 SB1 点动的 SB2 KM 这是自保 KM 点动的按钮的长臂点 K 不是 SB2 好，咱们下面来接线。接线呢，照图施工，咱们先来对照一下，停止按钮，停止按钮，那个自保的启动按钮，自保的启动按钮，点动的启动按钮，点动启动按钮，接收器，接收器，好，先来接线，先接这一条，停止按钮的长臂点，停止按钮长臂点的另一端。自保的启动按钮，自保的启动按钮，这一条，咱们这条也给它接上，然后启动按钮的另一端。开点另一端，到接收器的线圈，下面来接它的自保，也就是说呢，这条线接收器的常开点。接收器常开点的另一端呢，到 SB2 就是点动按钮的长臂点，长臂点，
长臂顶的另一端呢，到线圈。金属吸油器线圈，下面咱们再来接它的点动，点动呢从这里取，也就是咱们可以从这里给它取。经过点动按钮的常开点。开点的另一端，同样的，到接收器的线圈，咱们可以给它一条线嘛，咱们可以给它接到这里，因为这是一条线。零线，然后接上它的零线，接收器的零线。然后给它接上电源。好的，好的，咱们送上电，试验一下。这是自拔的，就机吸合，咱们把它停止，咱们再按点动，点一下，吸一下，点一下，吸一下。可以看清楚点，自保，停止，点动，好，这个电路就完成了。